好，我是爱种菜的洗小厨。今天我来分享怎样水培地瓜苗，以及怎样种才能结出地瓜。地瓜呢也叫红薯、番薯、甘薯，一般是春天种，秋天收。去年我有一个视频，就是种了4棵苗，后来在秋天挖出了一大堆。在种植过程中呢，夏天还可以采摘番薯叶吃，也就是地瓜秧的嫩叶，这个也是非常健康、美味、有营养的。但是很多人以为种植地瓜就像种植土豆一样简单，把地瓜直接埋在土里就能直接结出地瓜了。那样做你肯定就会失望的，因为种植地瓜要比种植土豆多一个最关键的步骤，没有这一步呢是不可能长地瓜的。那么现在呢，就来看看我保姆级的分享吧，手把手教你种出地瓜的关键。这次我用的是水培法种植地瓜苗。水培法简单省事，家家户户都能用，只需要简单的3个步骤。第一步，选择地瓜。这是我留的地瓜。之前有网友说水培的地瓜不发芽，那么很可能是选择的地瓜不好。我们选择种瓜要注意，最好要选有芽点的，芽点多的，像这样。苗呢就是从这些芽点中长出来的。如果地瓜没有发芽的芽点，那可能是这个地瓜还没有放置够时间，或者是保存的温度不合适。我这个是去年秋天采收的，保存了一个冬天，已经在10到15摄氏度的温度里放置了4个月了。再一个要注意的是，用来发芽的地瓜要新鲜的，不要有腐烂的或受冻的地方。像这样已经有腐烂的就不能用了，即使把烂的部位切掉，没烂的部位也不要用来发芽，这一整颗都不能用。最后我选了这几个，用来发芽做种薯。第二步，泡水发芽。水培地瓜苗，也就是红薯苗，可以像这样，把一个小的红薯竖直的放入一个玻璃杯中，然后倒上半杯水，使红薯的1/3至1半的部位泡在水中。如果觉得整个泡太浪费，或者红薯比较大的话，也可以像这样，从中间切开，然后把切面朝下，放入浅的容器中。如果容器比较深，高于红薯，还可以像我这样，用几根牙签斜着角度插入薯块上。这个跟我们之前用水培牛油果的方法是一样的。然后放入带水的杯子中。之后就这样把它们放到阳光好的窗台上，温度要在16摄氏度以上，20摄氏度左右时是最合适的。条件合适的话，几天以后就会看到有芽发出。期间水减少的时候要注意添水，水要保持干净，如果浑浊了需要换水。一般温度过高或者是地瓜本身发芽能力差的话，水就很容易浑浊。由于光照和温度的差异，发芽的时间也会不同。我这些在3个星期后发芽的程度是这样的。这几个发芽很好，根须也开始长了。右边这3个不行，这么久没发芽，水反而经常变浑浊。这么久没发芽，可以淘汰扔掉了。这次用的容器选得太细了，泡了水，瓜体膨胀，所以需要换一个宽敞的容器。因此，我把发芽的都转移到这个保鲜盒里了。这时，芽苗和根的发育速度就很快了。
在这样宽敞的环境下，可以自由地生长。又过了1个星期，长了这么多。第3步，种苗。当水培薯块上的苗长到了15厘米以上高，而且苗上长了3层以上的叶子，就可以开始种这些苗了。这一步就是区别于种土豆的关键。要想结地瓜、结红薯，就一定要这么做。我们挑长得健壮的、比较长的苗，从根部掰下来。有没有根都可以，因为番薯苗的生根能力是很强的。掰够了足够的苗，在种植苗之前，先要把苗上大部分的叶子去掉，特别是最下面3节的叶子都要去掉，一般只留下顶端的几片叶子就足够了。地瓜对土壤和环境的适应能力很强。所以呢，一般种地瓜的土，我们就可以用一般的种植土和花园土都可以，但是最好不要用粘土，毕竟它的根部发达，而且我们是要食用它的地下块茎的，所以最好要用疏松透气性好的。如果不种在地里，而是种在小的种植箱或者是大的花盆这样的容器里，一定要保证土层深厚一些，土壤的厚度不能少于30厘米。地瓜的根部吸收肥力的能力很强，所以我在种苗之前先放一些有机的蔬果肥作为底肥。这种肥料呢是用发酵好的粪肥和骨血肥制作的，是氮磷钾和微量元素比较均衡的一种有机肥。很多做有机肥料的品牌都有，是颗粒状态，使用起来很方便，属于缓释肥。可以用作播种前的底肥，它的肥力可以持续2到3个月之久。翻好了土，放好了基肥之后，就可以把刚才准备好的红薯苗种到土里了。种的时候最好是像我这样，不要竖直的插进去，而是斜着埋入土里。埋入土里的茎要长一些。要把整棵苗的大部分茎都要像这样斜着埋入土里，因为茎上的每一个小节的节点处都会在土里长出根来，这样不仅可以增加长根的数量，还可以增加结红薯的数量。都埋好了之后，浇水就可以了。刚种上的苗需要保持土壤湿润，所以最开始的1周要每天浇水。之后等苗扎根了、生根了，就可以根据天气的状况进行浇水了，不需要太湿润。红薯是比较耐旱的。栽苗时要注意，最好要选在阴天的时候种，或者如果种完之后的1周之内太晒的话，要用遮阳网或者其他的遮挡物给它们遮一下阴凉，以免被暴晒，容易死苗。栽种2周后，这几棵苗都缓过来了，成活率100%，生机勃勃的。栽种的3周后，随着夏季的来临，温度的升高，这些苗长得很快。这是栽种后1个月的样子。现在这样的地瓜苗呢，再过2周开始就可以适量的采摘叶子吃了。有人说啊，摘了叶子就不能结地瓜了。其实啊，只要懂得适量，不要摘得过多，保留足够的叶子进行光合作用，提供养分，这样的就没问题。自己辛苦种的健康美味，怎能浪费呢？让夏天和秋天都有不同的美味收获，不好吗？好啦，今天的关于地瓜苗的详细的种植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、关注我哦。更多的家庭种植分享定期更新，等着您哦。感谢您的收看，咱们下一期再会。